鸡蛋打散，切点葱花，准备点绿色青菜，倒油，下蛋液，搅散，下配菜扒拉一下，下炒面，放生抽，老抽，扒拉扒拉，少不了腊梅子，多加点腊梅子，放葱花，有食欲，喂你一口。哎妈呀，真香啊！太香了！多吃点二师兄，借你一块肉肉。好久没吃肉了，今天做个红烧肉。二师兄，你不要看着我，看着我我也照样吃凶。等会喊你一块看着，加入酱油。盖子焖它，哦哟不错哦。二师兄含泪吃了一大碗，带我家一起吃红烧肉呀。做个天女散花，散开来，撒花，其实就是炸面条淋上面糊糊。撒上绿叶，乖乖这有缝一厨房。再来一个，这个撒大了，淋上面糊糊。细酥嘎嘣脆，葱花装饰下，味道真不赖。试试油温，炸点革命小串，这有蹦的噼里啪啦，都给我蹦出噜皮了。来点素的，不要问我为啥子是绿色。来点大蒜，秘制小蘸料，浑身给它裹满酱料。为了吃鲍鱼，专门定制了迷你砂锅。今天吃无水酱油焖鲍鱼，放上提前按摩好的鲍鱼，加上秘制酱油，不用加一滴水，再盖满它就完了。
人，你某某红巾匹马格里。哎妈呀，太烫手了！当你玩王者的时候，打得非常牛批，已经连续放倒4个人了，眼看就要拿下第5个。这时，你的队友故意抢了你的人头，你当时的心情就是你表情包里的第一个表情，你的是什么呢？今天去2大爷家买了2毛钱的五花肉，今天我们就做红烧肉。你们都说我做的菜只够塞牙缝的，其实我也就勉强塞牙缝。